这个老陈，土都埋半截了，还玩不醉不归这一套，哪有这全球首富的样子？哎，老陈，今天咱这酒啊就喝到这儿了，明天我还得上班呢。哎，那怎么行？老李，这次要不是你出手，帮我解决了赛车智能中控比赛的问题，我起码得出上百亿。放心喝吧，今晚酒店我都给你安排好了啊，咱们俩不醉不归。哎，当年要不是因为那件事儿，你这个叱咤风云的顶级赛车手，又怎么会在这个小小的海城委屈20年，当一个修车工？唉，老李啊，你来大夏赛车协会当主席吧。啊，我再额外给你50%的股份，怎么样？年纪大了，没心思了。来，咱喝酒。你谁呀？姑娘，这是我的房卡，真的是你走错房间了。孙惊梅啊，孙惊梅，你怎么这么粗心大意啊？买醉也就算了，居然走错房间和一个陌生大叔睡了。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我不会逃避的，我会负责的。大叔，我连你叫什么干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负责呀？啊，我是盛大俱乐部的技术员，我今年46岁，我叫林。孙总，不好了！昨天晚上我们俱乐部的电脑系统传感器都出了问题。什么？俱乐部的电脑系统传感器出问题了？好，我马上就回去。哎，姑娘，哎呦，啊，姑娘，你们俱乐部出问题了吗？我跑过2年车，也会修车，我可以帮你们。大叔，都这个年纪了，还搞赛车呀？还是保护好你的老胳膊老腿吧。哦，你说这个，我这腿没问题。不是，姑娘，我这腿脚跟技术没关系啊。告诉我，到底谁能解决这个问题？小吴总，你怎么来了？林董，看看你们技术部门干的好事。比赛前为什么不检查每辆赛车的车况？隐瞒不报，导致车辆报废，害公司损失将近3000万。我要是再不过来，你准备隐瞒到什么时候啊？啊？什么？小吴总，这不可能啊！咱们俱乐部的所有赛车在比赛前，我都会亲自检查调试的。不信，你可以问老吴总。闭嘴！你还有脸提我爸？我爸他才刚出国休养了2个月，你就捅这么大篓子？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要么10点前解决问题，弥补损失；要么我就送你去蹲监狱。师傅，你一定要救救我！秦彻，这到底怎么回事？我昨天晚上想试试我新调试的配件和系统，就趁着俱乐部没人把配件给换了，可没想到昨天晚上临时有比赛，我的系统和配件根本承受不住这么高强度的比赛。秦彻，师傅，我错了，你救救我吧！要是让俱乐部知道这件事情是我干的，技术总监这位置肯定做不成了。我刚贷款买了房子，师傅，我妈还在医院呢。秦彻，你算了，毕竟是我向老董事长曲荐你当技术总监的，我也不想让他失望。你起来吧。把我的行车电脑拿来。师傅，怎么样了？你的配件降低了阻力，使得转弯时有更好的灵活性。
但如果车手在连续弯道时不能够快速换挡调整，就会失控。要想解决，刹车片上也要下功夫。刹车片？但是这种方法不能使用高强度的越野拉力赛，时间一长，整个系统都会瘫痪。配件已经换好了，再调整一下系统的动能和阻力就行了。师傅，谢谢您，您这次真的是帮了我一个大忙。哦，对了，刚才商务部送来了一个项目合同协议，需要各个部门的主管签字，我给您拿来了。秦彻，你什么都好，就是太急功近利了，好高骛远。师傅，我以后一定注意。小吴总，您来的正好，问题已经解决了。林动，由于你玩忽职守，给公司造成了不可挽回的损失，这是一份离职协议，从今天起，你被开除了。什么？我被开除了？我被开除了？怎么？你给俱乐部造成这么大的损失，不开除，难道还要留着你吗？什么意思？是我造成的损失？不是你，还能是我呀？林动，你刚才不是已经在责任事故认定书上签过字了吗？怎么还想不认账？还是说这字儿不是你亲手签的呀？责任认定书？这事故认定书上有你的亲笔签名，证据确凿。怎么，你想赖账？秦彻，操我秦总监！秦总监，这个签字，你还不清楚怎么来的吗？林动，平日里你仗着是我师傅，偷奸耍滑、摸鱼划水也就罢了，我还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谁让你是我师傅呢？但是你千不该万不该，你胆大包天偷换程序，擅离职守。即便你是我师傅，我也绝对不可能袒护你。我明白了，这是你们设计好的。老董事长知道吗？我爸现在正在休养，公司的一切由我说了算。看在老董事长多年关照的份上，我提醒一下，下个月的百城联赛。行了，老东西，哪那么多废话呀？俱乐部的技术总监是我。没错，公司有秦彻就够了。对了，你走之前把公司交给你的别墅，还有车子钥匙交出来，还有手机也一并上交，里面有赛车手的资料，不能泄露。赛车配件和系统调试不是这么简单的事，希望你们不会为今天的事情后悔。一天到晚啰啰嗦嗦，你已经被开除了，就别那么多废话了。如果真有那么一天，我就跪下来舔你的脚趾头缝。恭喜你啊，亲爱的，终于把那个老家伙给赶走了。就是一个小小技术主管，居然还要享受经理级别的待遇，配车配房，真是好大的架子。而且我还听说他的配件加工和系统维护，光是维护费每年都高达2个亿，这简直就是个无底洞。真不知道我爸是怎么想的，居然把这种垃圾留到现在。放心，我设计的配件和系统不仅比他的好用，而且便宜，就在刚刚已经弥补了最后的缺点，可以正式使用了。真的？嗯，那下个月的百城联赛，我可都要靠你了。不过我听说百城的各大巨头都要过来参加，竞争那10个亿的奖金，你有把握吗？放心吧，百城联赛能够和我们称得上对手的只有百川公司。
可是这么多年，他们哪一次不是跟在咱们的屁股后面吃灰呀？更何况我设计的配件和系统，都是我亲自在赛道上测试了几百圈的，那可是独一档。所以不要再听林动那个糟老头子危言耸听，什么没那么简单啊，那都是吓唬我们的。太好了，等到时候成功拿下项目，我就立马升你为俱乐部副董事，到时候我爸肯定会认可你，然后答应我们两个在一起。来，亲爱的，为我们美好的将来干一杯！不好了，不好了，吴总，俱乐部的几辆车在比赛中都失控，冲出赛道了。什么？情况怎么样了？目前我们的2号车和3号车在中段的几个弯道都已经失控了。俱乐部5辆车已经有4辆车出现了问题，再这样下去，最后1辆也会出事。吴总，比赛的场外赌注都在压我们输，俱乐部的股份也开始下跌。怎么会这样？秦车，我才刚上任就发生这么大的事情，我爸他一定不会放过我的。放心吧。你的配件降低了阻力，使得转弯时有更好的灵活性。但如果车手在连续弯道时不能够快速换挡调整，就会失控。要想解决，刹车片上也要下功夫。给1号车降温，更换刹车配件，后面的几个赛道连续变道。啊。真的处理好了，秦总监，您太厉害了！太好了，秦车，幸亏有你在，不然我爸一定要责怪我的。我相信下个月的海城联赛，你一定能帮我们俱乐部拿下奖金的。怎么样，系统修好了吗？系统基本稳定，可以使用了。但要说没问题，百城之内估计也就盛大俱乐部敢说这个话了。毕竟他们俱乐部有林动这个大神。是啊，若是能把他挖过来，不仅俱乐部的技术维护没人担心了，就算下个月百城联赛也是板上钉钉了呀。说的容易，林动可是吴长春那个老东西的心头肉，为了封锁消息，外界连一张他的照片都没有，想把他挖过来，简直是天方夜谭。我是盛大俱乐部的技术员，我今年46岁。什么？孙总，刚刚得到消息，盛大的林动离职了。真的？告诉人力资源部，无论如何也要把林动给我挖过来。这是成功了，一人奖励100万。是。不行，马上备车，我要亲自把林动接到公司来。走。喂，老陈。老林啊，你都休息1个多月了，准备什么时候来我俱乐部上班啊？按之前说的，我把整个技术部全权交给你，再给你50%的股权。谁说我休息了？我这个月都在准备赛车和智能 AI 的配置结合，
等我成功了，我就去找份新工作。海城那种小地方，怎么能容得下你这尊大佛呀？来，江海，我给你展示的机会。哎，我不跟你说了啊，我配置成功了，我要工作了。哎，喂！世界第一车手设计的赛车软件，怎么能交给那些不识货的蠢材呢？通知商务部，浩瀚集团准备入驻海城。你不来，大不了我把整个浩瀚集团都搬过去。孙总，你已经熬了3天3夜了，再不休息的话，身体会垮的。公司好不容易进入百城联赛的决赛，今天这10个亿的奖金必须拿下，否则不光是公司维持不下去，我舅舅那边也一定会借此事大做文章。对了，林动那边有消息了吗？还没有，听说他离职后，很多公司都在找他，不过没有人知道他在哪儿。那就继续加大力度找。还有，会场那边参赛车辆的配件和系统都弄好了吗？百川为了成为顶级车队，筹备了整整2年，这次的项目是最关键的一环。是。喂，怎么了？孙总，不好了，比赛这边出问题了。什么？你好，请问百川俱乐部面试在几楼？坐电梯到9楼。谢谢。对不起啊，对不起。是你？没想到在这儿遇到小姑娘。被俱乐部开除了？是，这不是来找份新工作吗？你是百川公司的。孙总，百城联赛那边情况紧急，我们还是先过去吧。百城联赛，要不然你们带我去吧，我懂点技术，说不定能帮到你们。你一个被开除的修车工，就算去了能有什么用？小姑娘，人不可貌相。俗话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行了，他留在公司，万一说漏点什么，对我如今的处境恐怕更加不利，还不如待在身边，等百城联赛结束了，再跟他好好谈一谈。你可以跟我们一起过去，但是记住，到了那边千万不能乱讲话。怎么办呀？这是，那完蛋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孙总，不知道怎么回事，在测试火花塞和预测路线的时候，我们的赛车始终无法在比赛中导航到正确的路线上。呀，这不是百川集团的孙总吗？今天你亲自过来，是为了恭贺我们盛大拿下峰会项目吗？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吴总，不要太小瞧了你的对手。这旗鼓相当，有来有回才能叫做对手。百川一直输给盛大，这也能叫做对手啊？孙总，对了，我听说百川内部闹得很凶，很多车手都离开了。我看不如趁早倒闭吧。技术不是什么大问题，但你们的系统对于组委设计的路线适配度较低，重新导入一下赛道数据，再优化一下处理器，对于赛道数据的优化就可以解决了。不是让你别说话吗？你出来做什么？这件事不是你能插手的。我说百川怎么越来越不行了？原来是成了废品收购站了。哼，怪不得马上要破产倒闭了。林动，你也没有闲着嘛，这被公司开除刚不到1个月就找到下家了，速度够快啊！林动，你就是盛大的那个技术大神，林动。对，我就是林动，名片上有我的名字。
孙总，原来这个大叔就是林动，这下我们有救了。救？我看你们百川是嫌自己倒闭的太慢了吧？你什么意思？孙总恐怕还不知道林动是为什么离开盛大的吧？他私自对电脑板和赛车配件进行调试，导致系统被攻破，让公司损失了3000万，这才像狗一样被公司赶了出去。没错，我念在他是老员工，想给他留点体面，就对外说他是离职。没想到你们百川还真把他当成一根救命稻草，真是可笑。真相如何，你们心里自己清楚。孙总，我这……诸位，今年百城联赛决赛马上就要开始，请诸位做好准备。这次比赛核定很简单，组委会重组了赛道，赛车行驶过程当中，赛道和环境将会随时进行改变。每个赛程更换车辆配件和行驶不同路段都会有时间计算，每家公司会有2轮测试机会，谁能在多变的赛道和环境中行驶的距离最远，时间最短，谁就是获胜方。获胜方将获得10个亿的奖金。接下来，请盛大公司率先开始吧。但是，等我干掉百川，拿到10亿奖金，再来好好收拾你。这么厉害啊！孙总，看到了吧？13秒88，我们就能更换完成配件。这就是我们盛大为什么能一直在各大赛事中稳压你们百川一头的底气。通过极端山地路段，预测后半段会有雨雪天气，考虑是否更换雨胎。盛大俱乐部第1轮测试结束，通过时间15分48秒。太快了，这也没能对赛道充分了解的情况下，15分48秒就能通过2条赛道，秦车这些年还是有些进步的，但也仅此而已了。仅此而已？你一个被开除的老头子，好大的口气！行了，都什么时候了还说这些？杨伟，有把握吗？孙总，您放心吧，为了这个项目，我们的技术部准备了整整4年。虽然我们的技术配件没有盛大强，但未必没有机会。难，我刚才看了一下，你们对赛道变化的规划，不能说是毫无建树，只能说是一无所知。你的意思是我们会输？100%。笑话，夸你2句还真把自己当大神啊！这么短的时间内就能够看出我们对赛道路程的系统设计，简直是天方夜谭。就是，你要真有这个本事，还至于被人开除？而且，就算可行，那得花多长时间？你以为1分钟就能搞定吗？年轻人，你们做不到，不代表别人做不到。须知一山还有一山高。够了，林动，我相信我的团队。去吧。测试开始。孙总，放心吧，杨主管可是正儿八经985大学毕业的高端人才，绝对可靠，不像某些沽名钓誉的人。哎呀，这天气这么差，行吗？看来情况没有那么糟啊，这林动倒也没有业内传的那么神。这能行吗？
你看，遭殃了吧？百川公司第1轮测试结束，通过时间为46分22秒。孙总，这就是你们公司准备的吗？就这种水平，还不如不准备。要我看，这第2轮测试也不用测了，简直就是在浪费大家的时间。哎，别啊，吴总，这说不定第2轮直接就报废了呢。啊？这还怎么比啊？我们的系统对于道路的变化根本没法做出有效的调整。这段路程都跑了40分钟，我奶奶走着就过去了，更别说超过盛大的15分钟了。就算再比100次，也是一样的结果。杨主管，你快想想办法呀！孙总，对不起，我输了。难道百川注定要输了吗？要不我来试试。你不是还有一次测试的机会吗？系统框架已经预设完毕了，就算你说的是真的，现在也没有机会了呀！你拿什么赢盛大？谁说要你们的系统？我有我自己的系统。你胡说什么呢？你知道搭建一整个智能赛车系统它有多复杂吗？就凭你一个人，怎么可能嘛？就是我们百川技术部几百人，耗时3年才勉强搭建而成。你自己就能建一个系统，难不成我们百川的员工都是废物不成？孙总，不管他的话是真是假，就算他真的搭建了系统，难道还比得过我们倾力研发的系统吗？他上去只会更丢人。依我看，不如让杨主管他们再试一次。你可以问问他们，再试一次的结果是什么？孙总，不如你就让林动这个老废物试试吧，说不定他真是老当益壮，能够力挽狂澜呢。对啊，说不定到时候我们海城赛车队还能流传一段佳话：半百老狗临危救主，女总裁无以为报，以身相许。林动，你真的有把握吗？放心，技术这方面我半辈子没输过。我跑过2天车，也会修车，我可以帮你们。孙总，你该不会真的相信他的话吧？孙总，如果贵公司没有其他的办法，那我就宣布其结果了。沈总，你该不会真相信这个年过半百的老废物说的是真的吧？啊，认输吧。相不相信他是我的权利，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我孙京梅的字典里就没有认输这2个字，哪怕只有1/1000的希望，我也会放手一搏。已对赛车进行全面分析，全程36公里，预计设计6种天气、14种天气组合，是否覆盖赛事1级难度设计，获取赛车系统控制权。搞什么？给我射呀！获取。都说人老了就得服输，我看你真是老糊涂了，还妄想操控比赛系统。杨主管，你说林动这套系统能不能超过秦彻的15分48秒？不好说呀。林动作为老牌的大拿，而且还是秦彻的师傅，技术方面一定比秦彻好上很多。我们只需要在最短的时间就可以赢下比赛。我才是盛大的技术总监，他林动不过是一个年过半百的老废物，怎么能跟我比？哼，要不是我一直容忍，他早就被盛大赶出去了。没错，要不是看在秦彻的面子上，这条肮脏老狗有什么资格在我们盛大混吃混喝的？真以为谁都像秦彻这个天才一样，能设计出预感赛道变化的智能车机系统，简直就是痴人说梦。到底谁在做梦？一会儿就知道了。获取完成，已熟悉赛车系统控制权，接入成功，
已接入百川公司赛事操作系统，跑得快智能车机系统全程为您服务。这系统我10年前就见过了，都是那些老爷车上才有的。林动，这就是你说的必胜把握？真是笑死我了！林动，这怕不是你从哪个破烂车上面掏下的老古董吧？啊，还跑得快，我看是翻得快才对。有时候太花里胡哨不是什么好事，可以开始测试了吧？相信我，不管如何，百川都不能倒在这里。开始吧。加油啊！以这个时间，绝对能够赢过盛大。怎么回事？这才刚开始，路就歪了。林动，你要害死我们百川吗？我早就知道。林动，你现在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了吗？林动，你在干什么呀？前面还有很长的山路，你这时候更换雪地轮胎，它不仅会影响时间，还会减慢赛车速度呀！真的信错人了吗？吴总，恭喜您，这次的冠军要是你们盛大公司了。谢谢卢卡斯总裁。哎，要我说呀，还设计什么比赛？他家赛车连路都跑不利索，简直就是浪费社会资源。别着急下定论，输赢还不一定。闭嘴吧你！要不是你，我们不至于输得这么惨。这下孙总和百川在海城要彻底沦为笑柄了。孙总，我跟你说过，你们这群人把宝压在一个年过半百的老废物身上，简直就是找死！秦彻，我说过，太急功近利不是好事。够了，林动。现在的结果是我自己自作自受，我不怪任何人。但是过了今天，我希望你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孙总，闭嘴！卢卡斯先生，这次百城联赛是百川输了，技不如人，我们认了。等等，孙总，你快看！这变了，太奇怪了，这样。天哪，这怎么会啊？这怎么可能？不可能，不可能！你怎么知道前面有个雨雪天气，而且提前更换了雪地胎？秦彻，我记得我教过你，赛车这一行千变万化，不能够掌握规则，就要制定规则。快看，马上就要可以了。过了，冲过了！我们不仅超过了盛大的15分48秒，还创造了新的历史！太棒了！果然可以啊！林动，你简直就是我的偶像啊！作弊！他入侵了赛事控制系统，他这是在操纵比赛，这是作弊啊！我没有作弊，我也没有控制比赛。卢卡斯先生比我们谁都清楚。我知道了。事情已经查明，林动先生只是拷贝了所有赛道和天气的组合材料，这些材料是公开的，在座的每一位我也都给你们提供过，所以他并没有操纵比赛。没有操纵，那就真的只是预测。竟然能提前这么久预知赛道变化，天哪！孙总，恭喜您！你们百川公司获得了此次全程联赛的冠军，10个亿，稍等，会给你们打过去的。谢谢卢卡斯先生。金彻，你当初怎么答应我的？这可是10亿奖金，我怎么跟我爸交代？你怎么连那老东西都比不过呀？丽媛，小吴总，不得不说，你的眼光跟老吴总比起来，差的可不是一星半点。别高兴太早，你们只是侥幸赢了一次而已。林动弄了这什么破玩意儿，智能车机系统还没有经过市场的验证呢，恐怕未来你们会有更大的麻烦。走着瞧。担心别人，不如先担心自己吧。我能有什么好担心的？秦彻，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肯定没有把盛大的机车系统替换回来。像盛大这种超过20年的老牌公司，
无论是参加所有的赛事和所有的赛车都是顶尖的，不是你这种半吊子系统能够扛事的。我呸！我的智能车机系统已经运转1个月了，没有任何问题。不仅如此，我还为公司省了近2000万的维护费用。从长远来看，盛大放弃你是最正确的选择。是吗？不好了，秦总监，公司所有的赛车智能系统全部崩溃了。什么？系统崩了？秦彻，这到底怎么回事？爸，村长，为什么公司的车机系统都崩了？赛事方还有车手的电话都打到我这里了，还有百川联盟奖金也黄了，到底怎么回事？爸，你听我解释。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林动呢？为什么打电话联系不上他了？林动被我开除了。什么？你这个逆女是要气死我吗？你给我等着！今天晚上坐飞机回来，你不给我解释清楚，我就跟你断绝父女关系。秦彻，现在怎么办？我爸马上就要回来了。当初都怪你这混蛋，是你夸下海口的。明艳，你先别急，我们先回公司处理一下车辆的问题再说。走吧。林动，谢谢你。不客气，就当是对你那件事一点补偿吧。闭嘴。林动，虽然百城联赛结束了，但是百川需要你的系统，你可不可以加入百川？没问题，我本来就是来应聘的。孙总，以后请多关照。孙总，他怎么了？孙总为了这次的项目，已经3天3夜没合眼了，快送孙总去医院！病人是过度疲劳、累晕过去的，进一步的检查要明早才能出。晚上你们留一个人照顾他。好，谢谢医生。你也回去吧，这里有我呢。你一个大男人照顾我们孙总能行吗？不是还有护士吗？你快回去吧，别又晕倒一个。我这老胳膊老腿可伺候不过来你们2个。行吧，那孙总就拜托你了。现在这年轻人可真全。我这是在哪儿啊？孙总，你醒了。孙小姐，您的检查报告出来了。您这次晕倒，除了过度疲劳之外，还有一个原因，您怀孕了。什么？我怀孕了？孙小姐，您别激动，您本身就劳累过度，激动容易动了胎气。来，坐下，听医生的。
老先生，恭喜你啊！你要当外公了，好好照顾你女儿吧。外公，孙总，叫我静梅就可以了。青梅，这孩子我是不会留的。你让我怎么跟外人说我们的关系？夫妻，情侣，你觉得我们的年龄合适吗？我明白，但是，孙总，不好了！我们更换新系统之后，所有的赛车雷达系统全部瘫痪，现在所有的比赛受到限制，整个公司都停摆了。好，我马上就回公司。哎，我。行了，试试吧。吴总，系统恢复了。林动那个老东西还说我的系统有问题，出点小故障很正常不过了，大惊小怪。现在系统问题是解决了，那下个月百城联赛怎么办？我爸他马上就要回来问罪了。要不然就跟董事长说，是林动窃取了公司的资料，这才害我们输了比赛。这行吗？他人都走了，有什么不行的？而且我的车机系统肯定比他的强。等他们那边出现问题，项目自然就会回到我的手里。好，就按你说的办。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你看，这不是运行的好好的吗？糟了，车机系统断机了，现在就连雷达系统也全面瘫痪了。这怎么了？这什么？怎么会这样？什么？这不可能！混账！我才出国旅行几天，你们就要把天捅个窟窿吗？啊！爸，你这个孽女，裁掉林动，导致车机和雷达系统全面瘫痪，直接让公司损失5个亿。你是想让公司倒闭破产吗？还有你做的那个破系统，狗屁不是！这次的损失你要是赔不上，你就洗干净屁股坐牢去吧。董事长，我闭嘴！爸，你这次错怪秦彻了，是林动他有异心，他早就和百川公司眉来眼去的。这次要不是秦彻及时发现，我们恐怕损失的更多。是啊，董事长，林动他怨念太深了，背地里整天说你雪藏他，埋没他，耽误他的前程啊！有时候还明里暗里鼓动我跟他一起走呢。当真？董事长，千真万确，我愿意发毒誓，若有半句假话，天打我雷轰！没错，爸，秦彻他不会骗我的。林动，他真是一条养不熟的狗啊！我就知道，像他这样的技术人才，怎么可能安心留在盛大？还好，我留有后手。爸，这是什么意思？我这次出国，除了治病，还有一个目的，就是和飞宇集团碰头，洽谈合作。米国最厉害的赛车公司飞宇，据说他们不光赛车雷达激光技术厉害，就连赛车的硬件、软件设备实力也非常的雄厚。全球90%的赛车软件硬件都出自于他们的公司，包括我们的。没错，如果这件事成了，我们将全方位的替换米国激光雷达系统。本来呢，他们的条件有些苛刻，但是现在顾不上那么多了。
你现在赶紧去飞宇公司找他们的技术负责人，就说他们的要求我答应了，让他们马上过来帮忙。是。爸，那林动现在怎么办？林动，等激光雷达系统这件事摆平以后，我再找时间去算他账。老爷，飞宇公司大厦区的技术工程师现在就在百川公司。听说他们的雷达系统好像也爆雷了。这么巧？你们两个现在赶紧去百川公司找飞宇公司的技术负责人，让他赶紧过来帮忙。好，我们现在就去。怎么样了？替换系统后，所有赛车的雷达系统全部失效，没了雷达，那些赛车就像人没了眼睛，就是瞎子。唉，孙总，再这样下去，不光车成了废品，连所有比赛也要全部停摆，公司就会破产。这件事怪我考虑不周，你们百川的车能适配不如盛大，突然安装上跑得快智能车机，雷达系统就会不兼容，这才造成所有的雷达系统全部瘫痪。什么？又是你？你到底要我说你什么才好？这件事情不怪林动，去请飞宇的工程师来，请他们来维修。不用了。不用了，人我已经请来了。孙精美，我才几天不在公司，公司就差点让你给弄破产了。哼，不行的话，赶紧卸任吧。他是谁？孙总的舅舅，也是公司的二股东，一直想挤掉孙总，自己当总裁。孙精美，给你介绍一下，这二位就是飞宇公司大厦区的工程师比尔森、安德鲁。既然你们二位已经来了，那不如麻烦先帮我们维修一下雷达系统吧。孙小姐，虽然你们公司用的是我们飞宇的激光雷达系统，但使用合约已经过期了。想要我们提供维修服务呢，必须得续签保费。没问题，现在就续签。那新的续保合约将从之前的每年5000万提高到每年5个亿。5亿？这不可能！你可以不给，那雷达系统就你们自己维修。现在我是听说夏国不少赛车俱乐部因雷达系统瘫痪而破产，孙女士可要想清楚了。你这是在威胁我？威胁你又怎么样？孙精美，如果你不续保，系统瘫痪，你难辞其咎；如果你续保，你要一次性拿出10倍的保额，到时候百川照样破产。无论如何，你总裁职位都不保。这么做对你有什么好处？好处？我跟飞宇公司谈过了，只要我坐上总裁之位，保费将维持原样，而代价不过就是我们百川成为飞宇公司在大厦的子公司，仅此而已啊！什么？你要卖了百川？是又如何？只要百川在我手里，我管他背后是谁。别担心，雷达系统的问题我帮你解决。你是个什么东西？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他是我最新聘请的百川技术总监林动，百川接下来的一切技术问题都可以听他的。哦，一个糟老头子而已，你这么信任他，难道他有什么特殊才能吗？他不过是一个玩忽职守的老骗子，
能有什么本事了？秦彻，你到这儿来干什么？我当然是来请飞宇的2位工程师的，难不成是来找你这个老不死的呀？2位就是飞宇的2位技术工程师吧？我是盛大公司的技术总监秦彻，刚才已经和贵公司通过话了，还请2位跟我走一趟。我们公司的雷达定位系统需要紧急维护。慢着，这2位是我请来的贵宾，我们公司的问题没有解决之前，他们哪儿都去不了。你是百川的2股东，孙精美的舅舅。孙精美，你看到了，2位工程师很忙，只要卸任总裁，我马上就让他修复系统。如果系统继续瘫痪的话，公司就是会在你手里哦。你这是在趁人之危！趁人之危？废什么话？信不信任？你，这不就对了？早把百川交到我手里，哪还有那么多麻烦？别着急，我说了，我能解决。你个老不死的，瞎吹什么牛逼啊！修个破车，会点烂技术，也敢做工程师的我啊！秦彻，不管怎么说，我曾经都是你的师傅，你没有必要一再的往我身上泼脏水。还有，人要懂得尊老。尊老？老不死的，老不死的，我就叫你怎么了？再废话，信不信老子抽你？你敢？你嘴巴再敢不干净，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你敢打我？这是在百川，林动是我公司的人，你再敢骂他一句试试？赵总，你怕是还不知道吧？这个林动之前就是我们盛大集团的一个小技术主任，就是因为偷了我们的技术，讨好了孙总，这才在百川有了一席之位。您可千万要擦亮眼睛啊！什么？就一个破修车的也想当工程师啊？还是一个被主的小人？孙精美，你招人的时候眼瞎了？用不着你管。好，孙精美，你时间不多了，你现在浪费1分钟，公司就亏损1分钟。相信我。好，我相信你。孙精美，你疯了！你居然相信一个破修车的？他修理雷达系统可是门外汉，你居然相信他？那也比相信你这个狼心狗肺的畜生好。我爸当初就是为了救你才死的，反正今天我续约与否，结局不过就是我丢掉这个总裁之位。那我不如赌一把。你走。孙总，提醒你一句啊，要是你的人动了我们的系统，造成的一切后果，我们不会负责任的。没错，如果出了问题，我们可不擦屁股，保费还要再增加1倍。老东西，提醒你一句，一旦你要是处理不好，那造成的可是数10亿的损失，百川恐怕会在瞬间土崩瓦解。你负得起这个责任吗？谁说让他负责了？林动，你放心大胆的修，有任何问题我来承担。王婷，你立刻起草一份责任认定书，一旦这次事故出现任何重大影响，由我孙精美一力承担，不关林动任何问题。是，林动不用有任何压力，放心大胆的去做，我来做你的后盾。放心，我虽然很多年没有动过手了，但捅过这种小东西，我刚入行的时候早就玩腻了。我一定会帮你保住总裁的位置。死到临头了还装腔作势，我看到时候你们2个会一起滚出百川。秦彻，
你再废话，信不信我让保安现在就把你丢出去？还有你，只要我还是百川的总裁一天，一切就都是我说了算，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好，孙精美，我就看你怎么死。如果他维修系统一旦出现问题，我马上召开公司高层会议，不但要向你追责，还要送你去坐牢。孙总，别看林大叔岁数挺大，身材还挺不赖嘛。装腔作势。孙小姐，你太愚蠢了吧？啊！除了我们飞宇最高级的工程师，世界上没有人能修好这个系统了。你们大夏人更不可能。闭嘴！你一口一个大夏人，你祖上不是大夏人吗？假洋鬼子，以为自己喝了几天洋墨水，换了一身国外的皮就可以趾高气扬了？什么东西！你再啰嗦，现在就给我滚出去！你拉点窗帘，太亮了。是。怎么样，林东，修好了吗？怎么样，修好了吗？我暂时把雷达系统清空格式化了，时间紧迫，我只能用这种最原始的办法。后续再连接上我跑得快智能车机，调整一下适配，就没问题了。大概只要15分钟。吹牛也不打草稿啊，前后加起来不到半个小时，飞宇的工程师也做不到吧？孙总，这个人动了我们的系统，等一下出现任何问题，我们公司概不负责的。你负责个屁！等你负责的话，黄花菜都凉了。林东，不用管他们，做你的。好了。失败了吧？这套雷达系统已经完全废掉了。我就说这老东西根本就是欺世盗名，只会吹牛吧？垂死挣扎，不懂维修，非要硬着头皮上。林动，要是有点自知之明的话，我劝你赶紧投案自首啊，免得哭都来不及。孙精美，我劝你抓紧时间主动卸任总裁之位，然后再把你的股份全部拿出来补偿我，或许我会考虑不送你去坐牢。你，哎，快看，又亮了，又亮了！啊，这，哎，这怎么可能？怎么做到的？怎么这弄好去看看。对，比尔森先生，你去看看，肯定是假的。系统一切正常，已经彻底恢复了。雷达系统真的修好了？你不是程序员吗？连这都会修？我本来就是个修车的，雷达系统也是车的一部分，我当然能修了。不可思议的技术，连我们总部的工程师都做不到这么快的维修速度。林动先生，打扰一下，能问一下你的技术是在哪里学的吗？哼，你不叫我不懂技术的大夏人了？哎呀，不，您误会了，我们是很尊敬懂技术的人。孙总，您看，既然雷达系统已经修好了，那我们可以再谈一下雷达续费的问题，年费可以打折。哈，现在又可以打折了？前提是你必须让林动先生把他的技术
和智能车机系统卖给我们公司，我们会支付给你们1000万。但必须签署协议，确保林动先生的技术和智能车机系统不可以泄露外传，包括百川公司内部。1000万，你怎么不去抢呢？孙总，怎么样？不可能，我绝不会答应你。孙总啊，你可别忘了，虽然雷达系统已经修好了，但百川公司和我们的合约已经到期了。如果不能续约，我们将收回所有雷达系统，到时候你们公司的所有赛车都将成为废品，剩下的只有破产倒闭。孙总，你没有其他选择，只要你肯点头，1000万可以提高到5000万。同时，我们公司承诺免费让你百川使用雷达系统3年。5000万？你知道飞宇集团在大夏有多少客户吗？一旦垄断，别说是5000万，就是5个亿、50亿，你们也能轻轻松松的收割。不行，我绝不可能答应你。比尔森先生，这女的敬酒不吃吃罚酒，我看二位还是先跟我回公司处理一下我们那边的问题吧。孙总啊，我给你3天考虑，3天之后你不答应，我们会回来收回所有系统。二位工程师，请吧。孙青梅，你知不知道？雷达系统厂家全球就只有这么一家，你把比尔森给得罪了。如果公司停摆的话，你告诉我，我们怎么参加大夏的赛车大会？现在，这是我们百川上市最关键的一步。如果失败了，你怎么对得起百川的所有人？怎么能对得起你爸？闭嘴！不用你管。就算是百川不上市，我也绝不可能给剥削同胞的国外势力递刀子。好，明天我就召开公司高层决策会，你要不给个解释，一样罢免你。孙总，如果真的因为业务停摆无法参加赛车大会，那我们这些年为上市筹备的努力就都白费了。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这有什么大不了的？换一家雷达系统供应商呗。你说的轻松，像我们这种赛车俱乐部所需要的雷达系统都是有严格要求的。这种高精尖技术，在全球范围内符合条件的就只有飞宇公司一家，要不然大夏电子科技领域也不会被米国领先那么多年。这么说，这家飞宇公司在这方面还是挺有实力的。当然，不是你一个技术大牛，怎么连这点常识都没有？我还真不知道，我自己用的雷达都是我自己传的，挺好用的。雷达系统能手传？大神，那你帮我们百川集团传一个比飞宇集团更厉害的雷达系统吧。来不及了，就算他有技术，时间也赶不上。确实，雷达系统技术不是单一方面的，它涵盖了动力系统和电子元件，光制造就至少需要半年时间。孙总，那我们怎么办啊？难不成真的要答应他们的要求不成？现在或许只有一家公司能解决百川的困境，但他们有军方背景，一般不会跟私企合作。什么公司？荣耀集团。老林呐，这次多亏你帮我们搞定了车机系统的智能化改造，不然军区的第6代全地形车连生产都是大问题。你可是我的大恩人，以后你有什么问题尽管来找我。都是老战友了，别客气。有时间请我喝茶就行。嗨，放心，我那儿还存着2两60年的太平猴魁呢，等你下次来，我陪你喝个够。这和你说的一言为定。你要是敢耍赖的话，我保证你荣耀集团所有车辆全部宕机。荣耀集团可不是我们能企及的。或许百川这次真的完了。如果你说的是荣耀集团的话，那这件事就好解决了。什么？那这事儿就好解决。什么？你是说好解决？对啊。林总监，你还真是什么话都敢说呀！
那可是荣耀集团，有军方站台的。别说我们这种小企业，就算是大夏前10的上市公司，也未必说得上话。他们不行，不代表我不行。年轻人，现在这个时代，谁还没点背景？林动，你就别安慰我了。你放心，我不会为了公司就出卖你的技术和系统的。你们怎么都不信啊？这样，我带你们去，你们亲眼看看。真的？真的，现在就走。走。老林，事情办妥了，速来。不行。怎么了？觉得自己吹大了，想认怂？不是，我现在临时有点事，要不然你们自己去。我们怎么去啊？我们又不认识荣耀集团的董事长，去了说不定连大门都进不去。这样，拿着这张欠条，去荣耀集团找他们的董事长叶桂荣，跟他说，让他亲自带人，3天时间，把雷达系统搭建好。欠条？他欠你东西？没错，你就跟他说，欠我那2两太平猴魁，该还了。啥？2两茶叶就想换几百亿都换不来的雷达系统？这我都亏了，要不是看在晶梅的面子上，这张欠条至少能换到半个荣耀集团。哎，我还有事，你们2个自己去吧。啊！孙总，他不会是跑路了吧？孙总，你不会真的要拿着这张破纸去荣耀集团吧？你这和诈骗有什么区别？事已至此，死马当活马医吧。我们走，一起去荣耀集团。孙总，你可是海城第1美女总裁，怎么会相信这么荒谬的话？林动帮了我这么多次，我相信他不会骗我。可这里是荣耀集团，国内最有名的雷达军工公司，他们集团的董事长是能和国主谈笑风生的巨佬。我们拿着欠条过来，你不觉得太荒谬了吗？无论如何也要试一试。走吧。站住！这里是荣耀集团，闲杂人等不得入内。我是海城百川公司的总裁孙晶梅，我来见叶桂荣董事长。找董事长有预约吗？没有。没有预约？我看你是存心来找事儿的吧？不是的，是我朋友让我来的。他说他跟叶董事长是旧识，麻烦您帮我通报一声。哼，你当这是哪里？我们荣耀集团的董事长岂是什么阿猫阿狗想见就见的？赶紧滚！这里是集团总部，你们在吵什么？陈经理好。陈经理。陈经理，我是海城百川公司的总裁孙晶梅，我来求见叶董事长。董事长很忙，没时间，请回吧。陈经理，我真的有很重要的事想来求见叶董事长。啊！这里有我朋友给我的欠条，他说只要给叶董事长看，他就一定会帮我们。欠条？什么欠条啊？收债人林动，收债人林动，孙总，这欠条真有用啊！陈经理，这个欠条是林动给我的，他说只要把这个欠条递交给叶董事长，他就一定会见我们的。递交？交你妈个头！陈经理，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切，一张破纸，没明细没落款，总共写了不到20个字，你就敢说来找我们董事长要账呢？我看你们真是好大的胆子！你们还愣着干什么？现在把他们给我扔出去！来人！陈经理，这个欠条是林动给我的信物，他说叶董事长会见我们，他不会骗我的。林动，
哪里的阿猫阿狗啊？不认识。我说你们作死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孙总，我就知道不该相信林动，现在怎么办啊？陈经理，麻烦您通报一声，我朋友说叶董事长还欠他2两太平猴魁，他不会骗我的。哼，2两茶叶就能骗你们到我们荣耀集团来送死啊？孙总，我真的怀疑你这个总裁是怎么当的啊？不长脑子吗？真应该好好的把你们抓到安全局审问审问，到底是何居心？这是怎么回事？李秘书，他们2个拿了张空白的欠条，说要找我们董事长要账，我不让他们见，他们就赖着不走。欠条，可笑！赶紧把人赶走，让外人看见了，像什么样子？明白，您忙您的哈。哎呀，我说你们2个啊，编点什么瞎话不好啊？还什么2两太平猴魁？我呸！我们堂堂荣耀集团会连口破茶都喝不起吗？你们别愣着了，现在就把他们2个的腿给我打断，以儆效尤。是。你刚才说什么？太平猴魁？是啊，他们2个呀拿了张欠条，说我们董事长欠他2两太平猴魁，来找我们董事长要账。欠条呢？这个，哎呀，李秘书，这欠条一看就是假的。混账！姑娘，这张欠条你是从哪来的？是林动给我的，他说他跟叶董事长是旧识，只要拿着欠条来找叶董事长，就一定会得到荣耀集团的帮助。现在百川公司的雷达系统要被飞宇公司收回，公司正在处于生死存亡的时刻。海城的赛车业新秀，百川公司。对。好，只不过现在董事长正在海外开会，会议结束之后我会告诉他的。这欠条真的好使，林动没骗我们。这张欠条比你们想象中的还要厉害。你们先回去吧，有消息我会通知你们。好。李秘书，这林动到底是什么来头啊？你不需要知道，你只需要知道他和董事长是生死之交。如果没有他，10年前荣耀集团早已灰飞烟灭。董事长，百川公司的孙金梅带着林动的欠条来到了公司，说是要寻求集团的帮助，获取服务器资源。老李，好，立刻安排我们集团最牛掰的雷达过去，一定要尽快送过去啊！不，我亲自回去一趟。明白。老林，债券、股票、投资房产都卖了，10好几亿，可以啊！是要娶老婆了？算是吧。我女人怀孕了，最近海城有一个大型的拍卖会，我想买点好东西给她补补身体。可以呀，你不声不响，孩子都有了。我先不跟你聊了啊，我还有事，先走了。回来了，正好可以吃饭了。林动，你怎么在这儿？你怎么知道我家在哪儿的？你怎么进来的？我身为一个技术男，定个位，开个指纹密码锁，很简单的事，一点小手段。你别以为做这些就能让我改变心意。不管你怎么选择，在这件事尘埃落定之前，我照顾你这是应该的。对了，见到叶桂荣了吗？没有。嘿，这老小子敢赖我账？不是，叶董事长在国外开会呢，我们只见到了李秘书。他说
会尽快帮我转达，但我也不知道到底行不行。李磊这小子还是挺靠谱的，放心吧。来，先吃饭。你还真把这当自己家了？我这不是看你最近很劳累，都住院了，再说肚子里还有个孩子，我给你做点好吃的补补身体，这不应该的吗？饿了吗？不饿。快吃吧，别嘴硬了。你别说，你这手艺还真不错。你这顿饭是我最近吃过最好吃的饭。再来一碗，我太饿了。你不是饿了，你是肚子里多住了一个人呢。来，多吃点菜。嗯。嗯。唉，饱了，彻底饱了。你吃饱了，我也该走了。那我送送你。好。要不今晚就睡我家？我是沙发呀。不然你想睡哪儿？我卧室啊。也不是不行，毕竟我这么大岁数了，身体不好。做你的大头梦吧，好好睡。小心！你没事吧？没事。我上去睡了。是不是扭到脚了？让我看看。都肿了，你家有白酒吗？我拿来给你揉一揉。不用。谁让你这么使劲儿的？忍着点，把淤血揉开了就好了。好了，那我上去睡了。走得了吗？没事儿。在家就别装女强人了，我送你回房间。早点休息。好。那我先走了。
孙静梅，没想到你还真的敢来呀！这次我召开公司的高层会议，目的很简单，就是我们集体希望你能够主动辞去百川总裁职位。各位，我孙晶梅自担任百川总裁以来，一直尽心尽力，公司也在蒸蒸日上。前不久，我更是带领公司拿下了百城联赛的10亿奖金。你们为什么要背叛我？孙总，话不能这么说。你是帮了公司不少，但你是公司总裁啊，这都是你分内的事儿。就是。再说，我们让你卸任，那是因为你得罪了飞宇公司，直接损害了公司的利益。你们大家说的不错，孙静梅，因为你取消了飞宇公司的续保，导致飞宇公司收回了雷达系统。取消合作，如果公司陷入到停摆状态，公司损失的可不止100亿。啊，这是总裁卸任协议，签了的，给自己留点体面。赵子谦，你这是落井下石。没错，我等这一天很久了。孙总，为了自己，也为了公司，你就签了吧。再说，只是卸任总裁，你还保留有公司股份，一样可以拿分红的呀。下半辈子吃喝不愁。孙静梅，我对你已经够仁慈了，别再给脸不要脸。事到如今，你除了负隅顽抗之外，你还有什么办法？难不成你还能找到其他的公司能为百川提供雷达系统吗？你怎么知道他没有？哦，现在市面上还有哪家的服务商能够替代飞宇公司？荣耀集团。什么？你们大家听听，荣耀集团那可是有军方背景的军工企业，他们从来不跟私人企业合作的。孙静梅，如果你要是有那个本事的话，百川上市也用不着求爷爷告奶奶吧？啊！他没有，我有。孙静梅，想了一天，你是没有想出什么办法，想出了一个笑话是吧？好，如果你能让荣耀集团给我们百川提供雷达系统的话，我就跪下跟他道歉。好，一言为定。孙静梅，藏在一个老男人的身后，成何体统？你还有没有一点总裁的样子？况且，这是我们公司的高层会议，你带一个愣头青过来，是不把我们放在眼里是吧？孙总，你未免也太看不起我们了吧？你到底有没有办法呀？给个准信儿啊！当然有。林动，这件事儿还是让我自己来解决吧。听到了吗？孙静梅，现在立刻马上给我一个回复，你到底能不能找到其他的供应商？如果不能的话，签了他。要我签可以，但你必须发誓，不能把百川卖给飞宇公司，否则我宁愿让百川破产倒闭。你觉得你现在还有资格跟我谈条件吗？你现在唯一的活路就是签字，滚蛋！如果再给脸不要脸的话，我就让你彻底消失。他没有资格，不知道我有没有啊？李秘书，这个老叶呀，一把年纪了，还这么愿意出风头、摆排场。什么意思？这老叶是谁啊？难不成是来帮我们的吗？老叶来了，咱们雷达系统的问题就解决了。老叶啊，你怎么还这么不守时？再晚来一会儿，黄花菜都凉了。我这叫好饭不怕晚，我来早了。你的孙总裁上哪能看这么一出人生百态啊？啊！去你的！金梅，这位是荣耀集团董事长叶桂荣，我的好兄弟。以后咱们百川的雷达系统
就用他们荣耀集团的。叶董事长好。荣耀集团董事长，赵子谦，这……孙景美，你这是从哪儿找的演员呀？演的还挺像。老家伙，你知不知道冒充军工企业的董事长是要坐牢的？难道你后半辈子想在牢里度过boss，瞎了你的狗眼！连荣耀集团的董事长都不认识，你他妈平时都不上我吗？赵总，他好像是真的，是真的。荣耀集团董事长叶桂荣，这不可能！然后，赵总，他们有枪。别担心，老叶是军工企业董事长，保镖的配枪啊。把枪收起来吧。孙总是吧？自我介绍一下，我叫叶桂荣，是林动的老兄弟。你的事情我都听说了，我们荣耀集团很乐意为你提供我们集团最顶尖的雷达系统啊！不止如此啊，以后你们所有的维修检查，我们全包了。孙小姐，这是合同，为期10年。您签了之后，只需要每年向荣耀集团支付1块钱，即可享受所有的服务。1块钱？啊，1块钱？是的。真的吗？太感谢你了，叶董事长。要谢啊，你就谢林动吧。哎，老林，你有空了带上你那2瓶好酒啊，找我喝点啊。行，我还有事儿，先走了。走吧，喝酒啊，等我空了再说。哎，我说你这老家伙，我是来帮你忙的，连口酒都不让喝的。哎，走。现在荣耀集团服务器的租赁合同就在这里，你们还有谁要让我卸任的？孙总，我们就是一时糊涂啊。是，我们也是担心呢。现在解决了雷达系统的问题，我想没有人会再质疑孙总的能力。哎，对呀。好了，如果没有其他事，你们可以回去休息了。走吧，快走。走吧。孙静美，你给我等着，这件事我绝不会善罢甘休。随便。好了，问题都解决了。林大叔，你也太厉害了吧！荣耀集团的董事长还真被你请来了。早就跟你们说了，就是不信我。林动，谢谢你。谢我什么呀？谁让你是孩子他妈呢？林大叔，你刚刚说什么？你说孙总是谁妈？老林的意思是说，我以后会当妈妈，是吧，老林？啊，对。老林？对了，林动，你又有技术，又有人脉，你为什么会选择留在海城这种小地方啊？是啊。留在海城。哦，嗨，这里小是小了点，但是自在。真的？我怎么感觉你好像有事瞒着我呀？怎么可能呢？哦，对了，雷达系统虽然是搞定了，但安装我还需要看看啊。我先过去了。孙总，林大叔这人有秘密啊。秦彻，这都已经2天过去了，这飞宇的工程师怎么还没有修好啊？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这么慢啊，而且到了5点就下班了，说是米国没有这种规矩。我不管，现在公司已经亏损了3个亿，你马上去监督飞宇的工程师修好服务器，不然就等着我把发票吧。行。2位工程师，
快点呀！这都已经2天了，怎么还没修好？你这都怪我，明明是你们公司的车机雷达技术不行啊，根本不兼容，才导致雷达芯片烧坏的。更换芯片本身就是很麻烦的事情，好不好？我知道，但能不能再快点？我们公司等不及了。再催也是这个速度的呀。还有啊，我们工作的时候你们不要过来，防止你偷窥我们的技术。你走开啊！OK 了，过来，可以了，所有的雷达芯片都已经更换了啊，可以重启雷达了。好。面，你看，所有的系统都已经恢复正常了。这不愧是飞宇的工程师，了不起，了不起！秦总监，不好了，雷达烧了！还愣着干什么？帮忙啊！这到底什么情况啊？雷达烧了就算了，系统也全面瘫痪了，用都用不了。2位工程师，这是什么情况啊？啊！不可能啊！刚才更换了雷达的芯片，怎么可能烧毁了？我知道原因了，是秦总监做的车机系统和雷达系统不匹配，两股系统互相冲突，才导致了雷达系统损坏。你们到底在做什么呀？这次雷达系统烧毁是你们公司车机系统的原因，跟我们没有关系啊！我们已经修好雷达了。秦彻，爸，你没事吧？我耗费半生的心血，辛辛苦苦建立的公司，今天就要毁在这儿吗？也不是没有办法。比尔森先生，还有什么办法？你说，我一定努力办到。只要你们拿到百川集团那个灵动的智能车机系统，再配合我们的雷达，就算是全世界最顶尖的赛车手，也要退避三舍。啊，对，林动，找林动。爸，可是我都已经把林动开除了，他会帮我们吗？让秦彻去，你毕竟是林动的徒弟。秦彻，我告诉你，你就是求，也要把林动给求回来，否则你就等着吃牢饭吧。吴宇，入驻海城的事准备的怎么样了？回董事长，已经和当地政府商量好了。为了表达我们的诚意，这一次海城举办的赛车大会由我们全权支持，并且还为他们提供了价值1000亿的招标项目，来支持当地企业。好，你先下去吧。哎，好的。吴秘书，我们浩瀚集团归为京海第一财团，董事长又是赛车大会终身荣誉会长。哎，我就不明白了，为什么咱们对一个小小的海城啊就这么重视？你不懂，这是董事长的一位老战友了，可是技术大拿，好像就是海城什么盛大公司。董事长这是要以投资的名义和他达成合作，来绑定这位大神。原来如此啊！对了，你好像就是海城人吧？对，没错，而且我堂弟啊就在盛大任职。哦，那既然这样，咱们商会这次在海城的所有项目都由你来负责。啊，别出错啊，千万别出错。哎，好，你放心，保准完成任务。行了。哎呀，这人啊，真是不服老不行啊！林总监，你也太厉害了吧！这才不到2个小时，就能把这么多复杂的设备都调换完了。孙总呢？孙总和其他高层正在会议室开重要的会议，估计这一时半会儿来不了。行，
那后续的基础工作就交给你们了，我还有事，我就先走了。好，哥，您慢走。好，慢走。哎呀，拍卖会8点开始，现在去应该来得及，还是先跟静梅说一声吧。师傅，你救救我！师傅，您这次真的要救救我！你要是不帮我，我不仅赔得倾家荡产，我还得去坐牢啊！师傅，别叫我师傅，我就是个老不死的。师傅，我这次真的知道错了，之前是我猪油蒙了心，我再也不敢了。师傅，别叫我师傅，我受不起。林主任，千错万错都是秦彻的错，要不是他从中作梗，我也不会开除您。但是现在盛大真的快不行了，我爸急得都住院了，你就回去再帮帮我们吧。小吴总，我记得你当初辞退我的时候，我问过你，要不要给老董事长打个电话？您说不用。我说我能帮盛大夺得百城联赛的奖金，你说有秦彻就够了，还让我交出公司给配的别墅和车子，没错吧？林主任，我就是被猪油蒙了心。人敬我1尺，我还人1丈。我自认为我对得起盛大，现在我不在盛大了，你们走吧，我不会帮你们。如果帮了你们，我就对不起百川对我的信任。林动，我们都这么求你了，你还是不肯帮我们，对吧？我林动自认为不是圣人，做不了以德报怨的事。你，哎，堂弟啊，给你说个好消息啊，我们浩瀚集团决定代理在海城举办的赛车大会，而且还要选出一个有潜力的投资对象。哎，你堂哥我可是费了好大的心力，才帮你们盛大争取到这次名额的，足足有1000亿呢！真的？老东西，你以为没有你我们就不行了吗？告诉你，没有你，老子照样可以拯救盛大。我表哥在这事儿能忘了？真的？千真万确，我堂哥可是浩瀚集团的商务部经理，那可是跨国公司。哼，他们出手，别说帮我们维修雷达系统了，就算是把所有的赛车从里到外全都换一遍，那也轻而易举。太好了，我果然没有看错你。林动，给我等着，老子迟早收拾你，包括百川。浩瀚集团，老陈是疯了吧？算了，不关我的事，我得赶紧去拍卖会了。要是被人抢了，那就不好了。总算是赶上了，时间还早，肚子有点饿，先吃个饭吧。秦先生，包厢在前面。小姑娘，你这好贵啊，一份炒饭就250啊！先生，我们这是5星级饭店。哎，这不是那我想起来了，修车工林动。哟，老秦啊！林动，你怎么在这儿？哦，我来附近办点事，肚子饿了，顺便来吃口饭。哎呀，你就别装了，我知道你肯定是打听到我们同学今天在这儿聚会，没有邀请你，你不好意思，你肯定是自己悄没声的在这儿假装巧遇呢。真不是，我是到附近的拍……哎呀，好了，别说了，既然真让你给碰到了，那咱就一起进去吃个饭吧。就你这样的，一份炒饭250块钱都嫌贵。我琢磨着，你也没有机会进这5星级的酒店了。今天呢，我订了这包房，一切消费我来买单。就是，老同学20多年没见了，一起聚聚。
真不用。走吧，走走吧。走。好吧。来来，哎呀，老同学们，大家好啊！哎，来了。走，来，你做主位，你可是今天的主人公啊！是啊，这主位你不坐，谁坐呀？那我就却之不恭了。走。哎呀，来，大家坐。哎，林动，你还傻愣着干什么呀？坐啊！谁没想到大家20年没见，还能聚在一起？就是，这还不多亏了秦总，要不是秦总来海城任职，我们哪有机会坐在一起？更没机会来海城最高级的5星级酒店吃饭。对了，秦总，这次回来在哪儿高就啊？大企业吧？哎呀，没什么，也不是什么大公司，就是那个百川公司啊，邀请我回来做技术部副总监，年薪啊给到我200万，要不我真不打算从景海回来。百川公司，这不是海城数1数2的赛车俱乐部吗？年薪200万，这普通人一辈子也挣不了这么多钱啊！确实厉害。秦先生，这是2万1瓶的 XO， 您现在要打开吗？放下吧。哎，林东，你愣着干嘛呢？把酒打开啊，给大家倒开。啊？我？要不呢？哎，我说你这人，哎呀，我请你吃一顿大餐，你替我给老同学们把酒给倒上，这不过分吧？确实不过分。哎，各位同学，我讲两句啊。大家好不容易聚在一起一次，我来提一杯，以后大家在海城这个地界，不管大家遇到什么难事，尽管来找我。谢谢大哥。来，走着啊！来，吃好喝好，别跟我客气啊！来，坐。哎，林动，这酒没喝过吧？这可是 XO，2万块钱一瓶，进口货。就刚才你那一口啊，1800就没了。哎呀，嘉乐，你这不是拿林动开涮吗？他怎么能跟你比呀？是啊，我可是听说林动前些阵子好像被公司开除了呀。这人到中年被开除是不好过呀。是吧？哎，没事儿。林动，我们大家都是老同学。再说，你之前跟我还是室友呢。这样，我给你安排一个保安的工作，每个月啊，给你6、7千块钱，还给你交5险1金。林动，还不赶快谢谢秦总？不用，我已经有工作了。你糊涂呀！你自己找的工作，哪能跟秦总给你找的比啊？林动，你什么工作呀？就算是个气球技术员吧。嗨，一看就不是什么高级技术员，哪像我们秦总，这才是高手。哎，林动，你是在哪个公司上班做的技术员啊？一家小公司，不足一提。你说你啊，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呢？我们大家都是老同学，不会有人看你笑话的。毕竟啊，大家也都知道，不是什么有本事的人，就是会做那个什么汽修。哎呀，像你这种人呐，走上社会
迟早是要被社会给淘汰的。那接下来的项目，主管带头牵动一下。这次的会议结束了。林动呢？不知道，我可得打电话问他一下，他在哪儿。赛车天会的事儿还得跟他商量一下。孙总，为什么你要和林总监商量？他去哪儿也要告诉你。我怎么感觉你俩这是在相互报备，就像在谈恋爱呢？去你的！哎，对了，说说，好像大学的时候你暗恋过林动是吧？哎呦嘿，那时候年纪小不懂事，现在让我选呀，我肯定选择像秦总这样的男人。哎呀，有才华又多金，这才是最有魅力的男人。秦总，我敬您一杯。哦，好。林动，你在哪儿？我在城南饭店。那你在那等我，我刚好没吃饭，顺便来和你商量一下赛车天会的事。好。林动，这我就得说说你了，出来吃个饭还要随时汇报，妻管严啊你！我说嘛，大家都理解一下林动，毕竟一个没本事的男人，总是要被老婆给管的。不像我啊，不管我在外面做什么，我老婆呀，那是连个屁她都不敢放。那可不是人人都是秦总。老同学们，你们玩得开心，我今天还有事，就先走一步了。哎，林动，我们老同学聚会，你要走，你这几个意思呀？就是，今天秦总荣归故里，请大家吃饭，你说走就走，也太不给秦总面子了。真的没那个意思，确实是有事。要走是吧？行，老同学，把酒喝了。没必要吧？怎么，不给我面子？林动，一杯酒有什么的？秦总让你喝是给你脸，外面多少人求都求不来的机会。就是林动，这酒2万一瓶，秦总舍得让你喝，那是看得起你，你可别不识好歹。老同学，可不是什么人都能上我的酒桌的。行，同学聚会图的就是一个开心，这酒我喝。酒我喝了，你们玩得开心，我就先走了，告辞。哎，林动，我什么时候说喝1杯你就可以走了？我的意思，喝1瓶。我这能力有限，我真喝不了。哎，秦总说了，喝完1瓶才准走。我喝不了。怎么，黑脸不要脸是吧？老子组织的同学会，你舔着脸在门口蹲着，好不容易混进来了，老子让你喝酒，你还落我面子，你几个意思啊？啊！今天这酒你喝也得喝，不喝也得喝。请问一下，林动在哪个包厢？林动先生在888包厢。什么意思？今天这酒我要是不喝的话，我还出不去了？没错。那我告诉你，这酒我不会喝，我看你能把我怎么样。还真是给脸不要脸是吧？像你这种被开除的社会底层，
能跟我这种成功人士一起吃饭，那是你8辈儿修来的福分，你知不知道？林动，你不要不识好歹，把酒给喝了。秦总现在的身份，你可得罪不起。什么身份？我林动一不靠他吃饭，二不靠他穿衣，我用得着捧他吗？好，还是跟上学的时候一样啊，还是那么嘴硬是吧？以为自己有点本事就看不起大侠是吧？来，把他给我按住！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秦家乐，你要干什么？干什么？老子要你把这瓶酒给喝完！敢得罪老子，老子剁剁手指头，在整个海城让你在海城混不下去！呸！给脸不要脸！秦家乐，我告诉你，你这么对我，你会后悔的。后悔？老子从小到大字典里就没有后悔这2个字儿。给老子喝！放开我！放开！放开我！都给我住手！你们在干什么？你们在干什么？林动，你没事吧？你们在干什么？美女，我们在跟林动开玩笑呢。今天同学会，我们都是他老同学。同学聚会，同学聚会就是你们2个人按着林动往他嘴里灌酒是吗？那又怎么样？谁让他不给秦总面子？美女，我叫秦家乐，刚从京城回来，是百川公司新上任的技术副总监，年薪200万。百川公司技术部副总监？没错，美女，你叫什么名字呀？认识一下呀。我叫什么名字你还不配知道。不过你叫什么，我倒是记住了。林动，你没事吧？我送你去医院。走。站住！你想干什么？美女，陪我喝杯酒，然后再把你的手机号留给我，我就可以放你们走。记住，要喝交杯酒哦。别理他，咱们走。想喝酒是吧？好啊，今天我就让你喝个够。秦总，你没事吧？臭婊子，你敢打老子，老子弄死你！想弄死我？好啊，那在弄死我之前，我请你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清楚，我到底是谁。公司总裁孙青梅。孙总，对不起，我不知道是您呐。你被开除了。孙总，我知道错了，您再饶我一次吧，孙总。我不想再说第2次，滚！林动，你没事吧？要不要送你去医院？没事，缓一缓就好了。一会儿还要去拍卖会呢。你都这样了，还非得去拍卖会？是有什么东西你非要不可吗？是。好，那我送你去把衣服换一下。好。这拍卖会可真热闹啊！海城有权有势的老板几乎全都来了。不管谁来，我都志在必得。你不懂，这拍卖会的压轴商品极其重要。我已经打听过了，这次拍卖的可是天山顶那株雪莲花，这东西啊，1000年难得一遇，每次都会以天价成交。你那点工资怎么可能够啊？放心，
孙青梅，哼，真是冤家路窄呀，真晦气，走到哪儿都能碰着你。怎么，雪莲花的拍卖你有掺一脚啊？不是他，是我。哼，你一个臭，一个月能挣几个钱呢？兜里那俩钢镚，估计连片花瓣都买不到吧？赵子谦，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我们买不买得起跟你没有关系。好，今天你看到了，在场的人非富即贵，身家都是上亿。这主办方也不知道怎么想的，居然让这个臭要饭的也能够进来，拉低了我们整个拍卖会的档次。哎呀，亲爱的，这里有一股好重的穷酸味儿，我们还是过去吧。娜娜宝贝，一会儿我就把那朵花给你拍下来，晚上咱们炖萝卜吃啊！好。别跟这种人置气，气坏了身体犯不上。走。其花朵奇异，更重要的是滋阴补阳、延年益寿的功效，营养价值极高。哎呦，哎，你看，好漂亮！你看，是啊，你看，哇，好漂亮的雪莲花呀！不错。起拍价1000万，每次至少添加100万。1000万，那这最后的成交价不得上亿了？少见多怪，没钱就滚出去，省得弄脏了这个地方。起拍开始，现在开始竞价。1300万。2000万。炒饭呐，听到没？我随随便便加一次价，就够你辛辛苦苦打工一辈子了。现在知道什么叫做自取其辱了吗？5000万。你疯了？哪有这么加价的？一次性加价100万，你怎么一次性加这么多呀？是你说的，这朵花成交价至少要1个亿，这100万100万的加，那也买不到啊。那也不能一次加这么多呀。5000万一次。亲爱的，他跟你杠上了，真是打肿脸充胖子。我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7000万。赵先生出价7000万。哎呦，这么高啊！这更高啊！7000万一次。1个亿。怎么还给我装上了？你个臭要饭的，给我装他妈什么大款呢？拍卖嘛，谁出价高，东西归谁。这东西我想要，我出价有问题吗？好，我看你能加到多少。1亿5000万。林动，我这里只有3亿的现金可以借给你，剩下的都是债权，暂时无法套现的。放心，我心里有数。1亿5000万一次。2亿。这就是你说的心里有数？2亿买朵花，你疯了？他值这个价。你5000万5000万的加价，我再有钱也不能这么挥霍吧？我知道你做的饭好吃，但是这2亿的花，咱们就非吃不可吗？林动，你也听到了，孙青梅身上最多只有3亿，我看你还能装到什么时候？3亿。亲爱的，你太棒了！现在赵先生出价3个亿，还有人跟吗？3亿一次。林动，你不能再加价了，超过3亿就已经超出我的能力范围了。放心吧，我一个大男人，再怎么落魄，也不能花你的钱。我有钱。3亿2次。车贩呐，喊呐，怎么不继续喊呢？5亿，5亿。
5亿，林动，你是不是他妈脑子进水了？刚刚还几千万的加，你现在加2亿，怎么，不可以吗？有钱你就加价，没钱就老实待着。主持人，我怀疑这个人就是来捣乱的。张先生，我们拍卖的原则是，客户可以任意加价，加100万，加100亿，都是客户的自由。亲爱的，怎么办啊？难道让他这个底层的垃圾骑在你的头上？妈的，我看他还能有多少信心！5亿5千万！林动，你可别再加了，我没有那么多钱了。7亿，你疯了！7亿1次，7亿2次。亲爱的，你加价呀！加你妈！一朵破花花他妈7亿，你给啊！7亿3次，恭喜林先生获得这朵天山雪莲。慢着，主持人，你被耍了。什么？据我所知，孙青梅根本就拿不出那么多的现金，而林动又在这胡叫价，最后你这件拍品很可能，会落拍哦。孙小姐，不知道你有没有7亿成交呢？今天恐怕不能，不过你放心，给我3天时间，我一定给你凑齐。3天后你凑齐有什么用？拍卖成交仅限当天。好啊，是来捣乱的。来人，把他们给我拿下！林动，你当这是花鸟市场啊？这可是全国最有名的拍卖会。我知道。你知道还在这乱喊价？那你又知不知道，如果拿不出钱的话，你会承担什么样的后果呢？我们这里是正规的拍卖会，如果你们加价之后却违约了，我将依法起诉你们，将你们关进大牢，并追究这里的一切责任。林动，我都说了让你别喊价了，你非不听。怕什么？付钱就是了。付钱？孙青梅刚刚都说了，她身上拿不出7亿，你上哪儿弄那么多钱呢？她没有，我有。从一开始我就没想让青梅出钱。你一个臭要饭的，你能拿出7亿？你在做春秋大梦呢。林先生，我们去验资，如果您拿不出7亿的话，我们将依法把你们送进治安所。别，主持人，今天这朵雪莲花我们要了，1分钱都不会少给你。今天我先给你3个亿，你放心，明天我一定给你把钱补上。孙小姐，你当这是菜市场吗？讨价还价！我告诉你，拿不出这笔钱，你们谁都别想走。孙青梅啊，孙青梅，我以为你找了什么样的一个有特殊能力的人才，搞了半天闹了一个笑话。我就想知道，如果今天你要是被抓走了，以后你还有什么脸在百川任职总裁一职？林东，这下完了，我们该怎么办呢？放心，等验资完毕就知道了。哼，死到临头了，还在这装腔作势。林动，洗干净屁股，准备坐牢吧。如果今天能拿出7个亿，我就跪下跟你喊爷。我可没有你这么不成器的孙子。找死！出来了。没想到你小子还挺有钱，你的卡里面只有1个亿。林动，你别忘了，你刚刚喊的是7个亿。你脑子不好，眼睛也瞎呀？自己不会数出几个零？1、2、3、4、5，100亿！100亿？什么？我的天哪！100亿！没什么问题的话，就付款吧。这不可能！他怎么可能会有整整100亿？林先生，
不好意思，刚才我那么无理的对待你们。没事儿，交易付钱，花就可以给我了吧？当然，我为了表达歉意，我亲自给您送上门。赵先生，我们这里不欢迎你们这种信口胡说的人，请你离开。林动，你怎么比我还要有钱啊？我除了写代码之外，还做一些投资，滚着滚着就这么多了。林先生，已经刷过卡了，请您收好。您看，把花儿给您送到哪里去啊？送到孙小姐的别墅。哎，好，没什么事的话，我们就走了。哎，等等，你是说把花送到我那儿？你这朵花是买给我的？当然了，这么补的东西，我吃太浪费了。你这段时间劳累过度，都晕倒了，而且还怀有身孕，我就想着把这朵花买给你，补补身子。林先生，千金博一笑，大格局啊！林动，你明明可以直接给我7个亿现金的，这我保证什么病都好了。这我还真没想到。好了，天山雪莲汤搞定。我这辈子还没有喝过7亿的汤。来，先喝碗汤。味道很特别。这千年雪莲啊，千年难得一遇。别说7个亿了，真有需要的人，70亿会毫不犹豫地买下来。好久没有这么轻松地吃过一顿饭了。你说你一个小姑娘，这么辛苦干嘛呢？为了完成我爸的遗愿，只要能在赛车天会上得到浩瀚集团的赏识，那百川啊，就算彻底在国内赛车界站稳脚跟了。浩瀚集团？那还不简单，我能帮你啊。你帮我？你确实帮了我很多了，林动，谢谢你。如果没有你，或许我早就放弃了。时间不早了，我该走了。林动，这么晚了，你要不留下吧？还住沙发呀？我卧室旁还有间房，你可以睡在那儿。老陈，听说你们浩瀚集团要来海城了，我就知道你没憋好屁。行，我答应你，但是你也得帮我一个忙。怎么这么热呀？这药效这么强吗？我房间啊！你看清楚，这是我房间。你昨晚偷摸进来，窜上床就抱着我，又是亲又是摸，还不让我穿衣服。我想挣扎一下，你一个劲儿推开我的手，你让我怎么？你别说。又不是第一次走错了，害什么羞啊？你还说？哎，
生米都煮成熟饭2次了，要不然找个时间把证领了。等赛车大会结束之后再说吧。行，那我就当你同意了。邵总，只要你跟我合作，我就可以保证帮你把孙金梅赶出公司。你真有把握这么做？这次浩瀚集团举办的赛车大会，我堂哥就是这次大会的负责人。到时候我让我堂哥把百川赶出去，正好你就逼迫孙金梅下台。唉，这么做好像对你没什么好处。等你赵总当上了百川的老板，到时候你就拍板，把灵动的维修技术和跑得快智能机车系统拿出来，我们2家一起合作，做大做强。我就知道你不会白白帮我的，这叫互惠互利。可以。干杯！灵动，孙金梅，看我这次怎么玩死你！邵总，这位就是我堂哥，浩瀚集团营销部经理，也是本次大会的负责人，谭凯。堂哥，这位就是百川公司的第2大股东赵总。谭经理，浩瀚集团就是浩瀚集团啊，举办的赛车天会真排场。我们浩瀚集团贵为大夏第1财团，来到这小小的海城，别说是你们城主，哪怕是3城总督过来，都要给几分薄面。所以啊，这些也不算什么。邵总，这下放心了吧？有我堂哥在，把孙金梅赶下台，还不是分分钟的事儿。哎，堂弟，你说孙静梅啊，就是那个海城第1美女总裁？谭经理，感兴趣？等我收拾完孙青梅，送你床上。好，我最喜欢职场女强人了。喂，好，我知道了。堂哥，怎么了？哦，集团发消息说董事长今天会亲自过来，他不仅要宣布100亿项目的归属，而且还要干一件大事，就是任命技术部的总监。陈董事长要来？对啊，哎，这样我去迎接了，你帮我看一下，交给你了啊。行，你快去吧。秦彻，这次有了你，我们盛大集团一定能飞黄腾达，而赵总也能如愿拿下百川公司。哎呀，明艳，赵总，为我们本次合作成功，提前干一杯。孙总，浩瀚集团准备了赛车天会，几乎海城的俱乐部都来了。看来这次的项目竞争很激烈。放心，有灵动的跑得快智能车机系统在，问题不大。好大的口气啊！老不死的，没想到你还真敢来。这次商会，浩瀚集团邀请的是全海城的赛车俱乐部，我们为什么不能来？孙青梅，你以为混到赛车天会上面就能拿到那个1000亿的扶持项目吗？赵子谦，你作为百川的第2大股东，什么时候跟净手公司的人站在一起了？难道你投敌了不成？赵总是我请来的贵宾，有何不可？还真是臭鱼烂虾，蛇鼠一窝。你们能进来又如何？1000亿扶持项目，你们一样拿不到。据我所知，这个1000亿扶持项目针对的是有潜力、有能力的赛车俱乐部。换做以前，百川的确赢不过盛大，但现在有林动在，没有资格的是盛大才对。哼，别以为靠着这个老东西搞了一个什么叫跑得快智能车机系统，你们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告诉你们，你们不过是来陪跑的人。我一直是实力为上的人，林动的实力如何，他的智能车机系统如何，你再清楚不过。只要有林动的系统在，
百川就不会输，是吗？孙总，公司传来消息，技术部失窃，林总监的智能机车系统被偷了。什么？为什么会被偷啊？不知道，就连技术部的监控也被删除了。这不可能啊！外人不可能进得了我们公司，除非是自己人。赵子谦，是你干的对不对？没错，技术部失窃是我做的，包括林动的车机系统资料也是我拿的。赵子谦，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偷走资料对你来说有什么好处？好处？哼，我已经跟秦总监谈过了，他会帮我把你赶出百川。等到我坐上总裁的时候，我们就会一起开发林动的车机系统。老不死的，你以为你有技术又能怎样啊？到头来还是一个臭打工的，为我们这些人上人服务一辈子，一翻不成身。我真是低估了你们无耻的程度。堂而皇之的犯罪，竟然说的这么理直气壮。秦彻，纸是包不住火的，一旦被浩瀚集团知道了你们的所作所为，就更加不会选择盛大。哼，孙总，怕是还不知道吧？我堂哥可是浩瀚集团的营销部经理，也是本次大会的负责人。我堂哥已经告诉我了，本次千亿扶持项目已经内定了盛大，而且陈董事长也会为了盛大亲自到场。什么？孙青梅，认命吧，你没有翻盘的机会了。等到盛大拿下了这个项目，我们就会联合浩瀚一起对付百川。到时候我会把你赶出董事会，赶出百川，你就一无所有。你们就这么确定老陈这次来是为了你们盛大？不然呢？孙青梅，百川在你手里死定了。不会的，我告诉你，这个项目是百川公司的。老不死的，你说是就是啊，恐怕你还不知道，在百川面前，浩瀚集团是什么样的庞然大物吧？一根手指头就可以碾死百川公司。秦彻说的确实没错，跟浩瀚集团比起来，百川连只蚂蚁都算不上。浩瀚集团要是这么仗势欺人的公司，早破产了。还在自欺欺人？怎么不相信？我亲堂哥可是浩瀚集团的高管，他的一句话就能决定百川公司的生死。没错，林动，我当初选择开除你，选了秦彻，是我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决定。好了，既然你们连车机系统的底牌都没有了，那你们滚吧。林动，要不然我们还是走吧。我就算是死，也不想站在这儿，任他们侮辱。走，咱们走了，这个赛车天会就办不下去了。哼，老不死的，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你说没有你们，今天的大会就办不下去了吗？你没听错，没有百川公司，今天这个大会还真就开不了了。董事长，真没想到您会亲自下来。我这老友啊，突然想通了，答应做我们集团公司的技术总监，这我得亲自来一趟。老友？哦，就是您说的那位传奇赛车高手啊。没错，就是他。没有他，就没有浩瀚集团的现在。哎，还有多久到现场？哦，还有10分钟。这个老东西还真是嚣张至极啊！我看他就是走投无路，已经疯了吧？林动，你别乱说。盛大或许真的不算什么，但浩瀚集团是我们万万都惹不起的存在啊！是啊，林总监，我们真的惹不起。我真没乱说。今天浩瀚集团赛车天会，除了要宣布投资一个有潜力的公司，还有一个人事任命。没想到你这个底层垃圾，居然能打听到这种消息。没错，今天浩瀚集团确实要任命一个大神级别的人物为集团的技术总监，只可惜此人极其神秘，
就连我堂哥也不知道是谁。你堂哥不知道，我知道。你个老不死的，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告诉你，那个人就是我。林大叔，都什么时候了，你就别乱说了。林动，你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狗东西，胆大妄为，居然连浩瀚集团的人事任命也敢冒充，我看你是活腻了。我这个人性子直，从来不会说谎。倒是你，一直打着浩瀚集团的名声，在这里耀武扬威。要是他们董事长知道了，你知道你会是什么后果吗？这个老不死的还敢再教训我，你他妈找死！林动，我们还是走吧。好，刚才不走，现在就别走了。来人！完了，这下想走都走不了了。林动，你胆大妄为，嚣张至极，冒充浩瀚集团的人事任命，还敢捣乱会场，不收拾你，我怎么以儆效尤？把他给我拿下，打断他的双手。老文师，这恐怕你以后要用双脚写代码了。动手！老林应该到了吧？看看，你先准备人事任命的文件，我先上会场看看。董事长，我送您上去吧。不用，你忙你的去吧。哦，那行，那您先上去，我随后就到。不准，秦车，我不准你乱来，别动林动。孙静美，识相的就赶紧给我滚开，要不然连你一起收拾。孙静美，你真的以为你找到了什么样的一个人才吗？你差点被他害死了。我从来没有后悔过认识林动，也没有后悔让他成为百川公司的一员，这是我做过最正确的决定。呸！冥顽不灵！既然你找死，那我就把你一起弄死。动手！秦彻，我警告你，如果你今天敢动孙静梅，谁都保不住你。另外，你最好打电话问问我是不是浩瀚集团任命的大人物，打伤了我，你负不起责任。不用问，像你这种底层的垃圾，根本就入不了浩瀚集团的眼睛。我看他就是害怕了，故意在拖延时间而已。我先把你拿下，到时候浩瀚集团肯定会记我头功一件。还不动手！住手！你们在干什么？让开！怎么样？没事吧？老陈，你要再晚到一会儿，我就被你公司的保安给拿下了。你们怎么敢的？啊！又来一个老不死的！你他妈谁呀？这话应该我问你才对吧？这儿是浩瀚集团举办的赛车天会，是谁给你的权利在这动我朋友的？老子是盛大集团技术总监秦彻，我堂哥是浩瀚集团营销部经理谭凯。今天这个大会也是他来负责的。哦，这么说你是仗着你堂哥在这耀武扬威喽？是又怎么样啊？老不死的，再不说你是谁，信不信我连你一起收拾？我，浩瀚集团董事长陈长海。陈长海，我去你妈的糟老头子！你也敢冒充董事长啊？这敢打我！老子打的就是你这个老死狗胆包天，竟然连浩瀚集团董事长都敢冒充！哼，董事长，我堂哥已经去接了，你这个冒牌货！我陈长海混迹几十年，还从来没有人敢这样羞辱我！羞辱你？等会儿老子还要扒了你的皮呢！老陈啊，
在你自己的地方被这么欺负，换成是我可忍不了。哎呀，林动，这都什么时候了，你怎么还开这种玩笑啊？是啊，林大叔，你还嫌不够乱吗？放心，老陈他挺得住。好，我倒要看看你一会儿怎么扒我的皮啊！怎么，老东西还不服气呀？信不信我堂哥谭凯一句话，今天你们在座所有人都得给我交代在这儿，懂吗？谭凯是吧？我倒要看看是谁给了他谭凯这么大的能力。你个老不死的，敢提我堂哥，找死啊你！老陈，你没事吧？我告诉你啊，你个老东西，再敢提我堂哥的大名，我打断你的狗腿！谭凯，给你1分钟时间，1分钟要是不出现的话，你这辈子都不用再出现了。东西都准备好了吗？您放心，王秘书，都准备好了。喂？什么？好，那我马上过去啊。怎么了？我不知道啊。董事长打电话说让我赶紧过去。难道是有人闹事儿？什么？他妈的，敢在这个节骨眼跟我闹事儿，这是存心给我上眼药啊！老子非得把他腿给我打断才行。装腔作势，接着演啊！我这辈子都没有受过这样的屈辱，我要是不收拾你，我陈字倒着写。演，接着演，就你这个熊样，也能是董事长啊？我看你不过和林动一样，都是一丘之貉，都是老不死的，少往自己脸上贴金。老林，这小子怎么这么混蛋啊？这小子他就是个混蛋。当初在盛大的时候，我就是被他陷害才离职的。那今天啊，新账旧账一起算。算，当然要算，不过是跟你们算。林动，你冒充大人物，至于你敢冒充董事长，等我把你们拿下，我相信我堂哥肯定会在董事长的面前替我美言几句，说不定我还能去浩瀚集团上班。亲爱的，等你去了，可千万别忘了我们盛大。还想上班呢？你等着坐牢吧！老不死的，越说你还越来劲儿了。你们都站着看戏呢，赶紧把他们2个给我抓起来，把他们的腿给我打断！统统给我住手！把他们的腿给我打断！秦车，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真把老陈的腿打断，你这辈子都赔不起，负不了这个责任。虚张声势，老子现在就能以盛大集团的名义接手浩瀚集团的1000亿扶持项目，有什么是我承受不了的呀？就你也想拿到扶持项目？做梦！不见棺材不掉泪是吧？给我动手！住手！我倒要看看是你的嘴硬，还是我保安的棍子硬。统统给我住手！请看，老陈，我让你们住手没听见吗？啊！堂哥，你怎么来了？秦彻，这他妈怎么回事？堂哥，这个老东西冒充董事长，我替你教训他。你说什么？你混蛋！你真是蠢到家了！你想早点死，别赖着我！堂哥，你打我干什么呀？他们在会场里捣乱，我是在帮你啊！你肯定是谭经理嫌你下手太轻，动作太慢，毕竟陈董事长要来了。堂哥，你放心，董事长还没到呢，他肯定不知道。我一定在大会开始前把他们都收拾了。堂哥，你也跟我说了，
这个千亿扶持的项目是你帮助我得到的。你放心，事成之后，我肯定会把孙金梅绑起来，扔到你的床上。我唐凯，原来都是你安排的，仗着浩瀚集团给你的权利，纵容堂弟，嚣张跋扈啊！你也是蛇鼠一窝呀！不，您别听他胡说呀！你个老不死的，敢这么跟我堂哥说话，活腻了你！混蛋！董事长，您别听他胡说八道啊！我跟他没关系啊，跟我无关啊！陈总，什么？他是董事长？堂哥，他真是董事长？蠢货，老子被你害惨了！林动，是……我早就跟你说了，这个千亿扶持项目没问题，这是老陈给我准备的礼物。唐凯，你纵容堂弟，为虎作伥，从现在起你被开除了。陈总，我知道错了，陈总，求您网开一面啊，陈总。还有你，秦彻是吧？你敢打我，我要不让你坐牢，打官司打得你倾家荡产的话，我就跟你姓。董事长，我错了，您就饶了我这一次吧，董事长。来人，带下去。师傅，滚！师傅。王超，扶持计划项目书和任命书呢？啊，在这儿。老林啊，你看我这样子也没法继续参加大会了，剩下的事情你看着办吧啊！我先去趟医院。行，你先去，我一会儿去看你。哎呀，真是。孙小姐，这份呢就是浩瀚集团的千亿扶持合约，恭喜你们百川获得这个项目。谢谢。我先陪董事长去医院。林大叔，这不会是在做梦吧？哼，大白天的做什么梦啊？林动，谢谢你。别跟我客气。千亿扶持项目，还有跑得快，就当是我送给孩子的一份礼物。不够。还不够？那你还想要啥？不是我想，是他想。那孩子想要啥？孩子想要一个爸爸。林动，我们结婚吧。真的？不过，在这之前还得见见我妈。等过了我妈这关，咱们就领证。我是丈母娘，不为难人吧？那可不好说。她之前和她初恋闹分手，一气之下嫁给了我爸。后来我爸因公去世，她又忘不了初恋，跑去了国外。她看男人可是很严格的。你妈这经历怎么跟我初恋这么像？为了她，我也留在海城20年。不过幸好，现在遇到你了。等会儿见到我妈机灵点啊！遵命，老婆大人。要不你先进去，我去上个厕所。好。林动，婉如，没想到在这儿遇到你。这些年，你过得好吗？自从跟你分手后，我一冲动就嫁给了别人，我这心里一直觉得对不起你。都是过去的事了，还说它干嘛？林动，咱们好不容易见面了，听说你还单身，我们能再续前缘吗？妈，静梅，快来快来！哎呀，你来的正是时候，我正要给你介绍呢。这位就是我的初恋林动。林动是你初恋？这怎么可能啊？这有什么问题吗？他是我孩子的爸爸。什么？